Fuga! The disease weaver. Gallows Tree, dwelling of Kugath, father of plagues. There is no greater brewmaster of phage and pox than he. To describe the squalor of the fetid sewer is impossible. I risked my very flesh to tread it. Kugath thought me but another specimen for his grotesque experiments. Before the rot consumed me, I offered something finer. Belagor has imprisoned the god-bear of Kislev. Oh, how delightful. If Belagor has struck, there'll be plenty of carrion for me. Urson himself lies dying. Fatally wounded in the Forge of Souls. A dying god. The finest corpse from which to brew a plague. A god pox, mighty Kugath. A god pox. Ah, you tempt me, Orcman. But I cannot reach the Forge of Souls. The maelstrom prevents us. I can reach it and guide you to the dying bear. And why would you do this, little healthy mortal? For a single drop of Urson's blood. That is my fee. Blood for you, the body for me. Our goal is to harvest the god bear's corpse. The perfect specimen to create the most unholy of plagues, the god pox. I love the murk, but this time I require clarity. Infected you'll be. If you do not allow me to see. Our travels from the Gallows Tree to the Sunken Sewers place us much closer to mortal lands. All the better for you to unleash your brews and ensure we are powerful enough to breach the Realm of Chaos when the time comes. Ogres encroach on our land and squat in Glutport, our access point to the Frozen Sea. Get rid of them. We must be wary of leaving our eastern flank exposed even as we look south. For hated dwarfs recolonize Karad-Dûm, a beachhead in the Chaos Wastes they have no intention of losing. And southwards, just across the sea, are tribes of mortals, followers of the Dark Gods, easy to corrupt and make puppets of, or even vanquish. Food for your plague bearers. But it is through Black Blood Pass where frail Kislev lies supine and ready for infection. You shall bring misery upon its people before defiling their god. I can see you are eager to begin, feculent brewmaster. So let us conquer
in grandfather's name. Creatures prone to gluttony. 说那够很难耶。 我这么自虐的，但越难越要玩看看。先来看一下，其实混沌是第一次玩，我之前都只玩正单死人魔，还有吉斯里夫。混沌系列的话，四神加一个什么恶魔亲王是第一次玩，然后这个它的那个系统我也没搞清楚。 他是什么会枯萎长一圈？干太好穷！打看看好了，第一场杖手动一下 ，Kugas， 记得是炮兵哎。 来玩看看这个什么阔鱼诅咒，真的是炮兵哎，我要血有14000哦，这么厚。 看来这个就是扛线了，还有纳垢灵，是最可爱的新单位。可惜不能再往圣机没有开 mod 或是去调设定的话，只能到这样而已。这是战兽。 飞行近战跟飞行远程，看一下，我看他有没有远程。哦，没有，就可以白嫖的意思了。 这个怒妖吼，他的士气也太低了，41是怎样？不过我觉得这代最好是你放法术的时候会有点暂停那样，会有点速度加慢。 这个水滴也太长了吧！这个水滴，胖胖，我有干，队友均伤害。 我觉得这个苍蝇蛮可爱的啊。啊，忘记我开那个。 先把防御模式关掉。 他有没有什么
欸，他有被动，哎呦，那靠近一点，然后这也是被动，被动回血，进去磨一下，然后判定有进入近战的话，他那个应该就会触发了。哎呦，有在加血，有在加血。那射程蛮远的，看我这样还打得到他。然后下面是纳贡里。有在回血啦，很慢，不过还是有，但是一堆肉挤在一起打架，天哪，真的是。要不要让他跑？顶死他快！算了，好久哦，没什么感觉，缺乏快速杀伤能力，很肉是很肉啦。我死了十四，这边他们伤亡多少？他们杀伤是四，我死十四，所以有十一个是被自己人打死，就是你啊！看，啊、哦，等下，刚好他刚有派出说要打毒龙城哦，那怎么打？那我破甲，连伤害都没有还破甲，全靠他了吧？哎、欸，这个还行啊，物抗哦，来个物抗。Ally has joined your ranks. Embed them in your army. The Taliban cannot rejoice for the battles to come. Will. 好，让我自己控，让我自己控。等一下，我先看一下我们要往哪边走。哦，这里。先统一这个行程再说。瘟疫之斧，想一下哦，嘴斗。哦，我想一下，这个好了。对，他现在身上有一个瘟疫，是不是？哎呦，水哦！哎呦，因为他走的时候会有一坨绿绿的。当然是先围啊！我们来研究一下这里。想一下哈、哦，哇，这个，好穷，穷。太穷了吧！它自己会长，它长一圈之后又枯萎。干，很什么什么神经病设计？一大原则，我看一下有没有破甲。
看48是没有啊。15肉体才行，这我要出了出了才可以啊。多少我看一下，哇，这个还这个感觉还不错，在5000，啊，这个要5000，这对我一直要200，这个呢187，差不多。我还是乖乖玩纳垢灵好了，他实在。乖乖纳垢灵。哎，水啦！有个头盔，虽然是啊，这个、哦、DR 飞行单位的，数一数二没用的。这个总不会枯萎了吧？哦，没有没有，没事。Infest the rest of this region, Great Puru Master. 我要往哪走？哦，继续往下走就对了。哦，好，我这段还行。啊，是跟那个什么一样，野兽人，可是他没有野兽人那么有钱，好穷哦！纳垢灵要455块。可以是暴兵，对不对？还有纳垢兽，但是我没有钱出。哦，终于知道，现在知道他难在哪里了。敢站就4500就去了。I require only the most infectious. 啊，不够用。啊，算的，他不是说可以要我选一个敌人单位还怎样了？这个已经有瘟疫了、啊，他在我方的出是不是？哦，哦，好，好，好难哦！这个要散播5次才有，那已经1次了。嗯，哎，我怎么走？等一下哦，这边是哪里啊？啊，这里往这边过去，啊，这边有个洞，这边有个洞，下去就是戒指里，戒指这里啊。诶，对啊，对对对，没错没错。这也太难了吧，这玩意儿。啊靠！我忘记出兵，看，跑回来了。哇，这个！啊，补兵好慢哦。Specimens.For the battle study. 又穷，然后补兵又慢，真的是我哭了我。The rot horde would grow stronger.
刚忘记补兵，上一回合。 可以，来散播一下瘟疫齁。 不结化身什么？哎呦，特殊行动。啊，那什么？大原则跟蟾蜍，想一下，大原则吧。 The wretches that inhabit these lands must be bent to the customs of the plague lord. 散播瘟疫腐蚀就对了。这一对是，哎呦，矮人，妖修鬼，来把他打起来。 哎呀，这个玩意儿。 靠边，那工程站啊，忘记了啊！我忘记工程站，看我会被箭塔打，很白痴哎、欸，怎么办？我拿什么打箭塔？我不要干人智障！突然间想起来这件事情，还没有远程呢。 那我怎么走？后面这边不知道可不可以包，然后就直接从这里这个点了。不然我们走这边过去会不会见到是很白痴？这里应该也会。可以吗？可以放里面吗？可以耶！好，那就全部这里了。 抱团打法，但没他们也不会有什么，哎，不是他们有火法，我现在想起来。 这里没有箭塔吧？靠北箭还在这里，哇！那就打。 跑了，打不打得掉那个箭塔？怎么感觉拆不掉呢？
终于，哎，没吹到啊，可惜。 这样吹才对。哎呦，干！啊，那个是。 啊，这个怒妖不行了，他先退了，快点放，快放法术！哎，八八。 挤到后面去了，挤到后排去了，这是。啊靠！那边还有个箭塔啊，我没看到。啊，这边又来一个，完了，死定了我。我竟然是很白痴。嗯？哦，没有了，已经没有。 哦，搞不好自动损伤比较小。因为进来之后有箭塔在那边一直射，可以过来吗？走得过来吗？ 哇，真的很难玩呢，跟其他派系差太多了，好像跟矮人有点像，可是矮人更肉一点，这个又没那么肉，有肉但是没有很肉，然后我还要吃维持费，真的是哦。 这位置费真的是件很低能的事情。要出什么？纳垢灵啊！而且这个上下夹击，不要那剩，干脆出一个这个，把我自己搞死算了。
反正都这样子了，不会再更糟了。嗯，想一下吼，这是什么？所有行程加五，不行。这个好了，可以反弹伤害。我先点一个这个。哦，这样。It will supplement my boxes。倒是他可以帮忙点一个。欸，我想一下，我看一下有没有多余的配件可以给他。有有。补兵太慢了，然后打又钻过来，干我都知道，哦哟靠，要还两队啊！啊，放给他烂的，放给他烂算了。他染上瘟疫，啊，现在最好做法就是这边放给他烂，这边也放给他烂，然后我们就跑，然后用这个去。袭击全队一下，能打比较，他可能杀伤比在队伍里面还要高一点哦。你跟谁当朋友？快来跟我当朋友！咖喱你！啊，我决定先把他清掉。哇，真的会出事！哎呦，伏击呢？靠腰！野战的话，我看一下哦，野战搞我可以打，而且我是伏击，伏击的话应该还好。嗯，注意那一队，把他关起来就好了，不让他跑出来。万一跑出来被刺的话，哦，怕我那个纳垢灵士气会掉光。好，还是我自己跑掉算了。我想把这直接正面，然后冲下去。他们是会直接跑撤离点，哎、欸，真的哎，他们直接往撤离点跑了。直接飞奔扑向撤离点，没要管我了。靠腰了，他妈往哪里跑了？他直接跑掉，傻小。对啊，我全部招纳垢灵算了，我真是不能玩。我都剩。那、啊、我乖乖纳垢灵算了。难怪中国说为什么大家都出纳垢灵而已，是真的有原因，因为钱都出不起，也没办法出。那出纳垢灵最实在，反正纳垢灵也够弹。机车欸，不要讲。
他真的要跑，我还真的跑不赢他。我没有，我真的已经很久没有玩到这么一个让我觉得可以删掉的派，没有。我觉得说，哦，干这个派系真的是很痛苦哎。玩矮人都没有觉得那么痛苦。啊，不追不追，反正追不到。不是矮人，至少矮人远程很强啊！这个我目前看不出这个派系的未来，目前看不出来。我想不到打法哎、欸，我还在想要怎么打、啊。你看，我也想到的是抱团，就是纳垢灵堆上去，然后把库加斯堆在中间，用烧血跟补血，烧点血补自己血，去混那个伤害。哎、欸，这个不错。我目前想到的招式是这样。来面对两队矮人，我也没办法，我也不可能去打他，因为我去撞他我会死。干脆不要撞，哎，算了吧，让他去了。好，我现在就期待这个英雄刺的伤害应该会比在队伍里面高很多。唉，你还在，我、哦、你还在。哎，这个，哎呦，这个可以哦，会自爆的话。我觉得远程抗性感觉蛮重要的。换一个吧。我有这个了，这个不错。可是我这个上就要加多少？加50。啊！我吐了我。又是工程站是不是？我先看一下地形。如果有后面那种直扑的点，我再考虑打一下。自动自动。至少先拿到一个行神。那港口对他来说可能蛮真蛮重要的，一次加100，哇，这个在这里已经是巨款了。哎呦，加200，哎，我是有钱人，没想到对纳垢来说最有钱的居然是港口。啊，这招兵也妖兽贵哦，真的要哭了，怎么会这样？为什么我跟野兽一样的招兵系统啊，玩起来比野兽人啊、哦，算了。哎，我觉得是野兽人做太强，导致我现在玩纳垢，我觉得啊，干这好废哦。对啊，我搞不懂哎，我守港口算了，至少港口有钱。那我这一个港口，我可以养一对纳垢灵，哇，太开心了，一对。妈的，这个要137哦。哦，真的很伤心，不玩了。对，啊，好难哦！哦，真的是从开局就感受到痛苦。哎，用亲啊，对，用亲王玩的话就好了。亲王什么都有。啊！我吐血，我吐了，我真的是。
further. I stand insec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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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靠北，你到底会不会成功一下？ 那补兵还慢，我补兵慢就算了，然后我又要靠这个去拿那个上限，我不是跟野兽人一样，走到哪可以走打哪。啊，不要了，先等一，你说今天吗？等一下，等一下好了，晚一点。 大概，你今天几点睡？因为反正我玩到11点，然后我就先玩个大概一个小时、一个半小时左右。我先研究一下这玩意儿，握多少？握85。然后我一次整25，哦，明天放假还要锁哟，那就11点玩到1点半了。哦，都出不起。 哎，这个 porch， 感受到头痛跟困惑啊？真的假的 ？Diplomacy is the refuge of fools and weaklings. 好了，啊，500块，500块。 哎呦，可以哦，这可以哦。孔虐，对我，因为我稍微碰一下，我觉得孔虐真的算强。以我自己对，就是玩其他种族对上的话，应该说对上的讨厌程度，先期最击败。可是孔虐实际上玩起来后，我觉得孔虐应该是最强的。 就是跟整个游戏机制还有这一代的系统来看的话，孔虐应该是最好用的，就一路碾过去就好了。等一下，我现在怎样？啊！ 用我们抓不到，不行，我真的觉得这个系统很杜烂的。你要用这个，我没意见啊。你这个维持费是贵几点的啊？维持费贵就算了，我招兵要钱，然后我招出来之后还要维持费。我要招什么兵？我还要看我出什么建筑物，还有绑上限。我建筑物也贵，贵就算了，然后我要等它自己涨啊，涨满之后它会自己烂掉。 哭欸！我没有遇过这么鸡巴的事情。但是仔细一数出来，都是觉得说干这个机制真的是。 有个机车，完美结合了其他种族、其他派系的缺点，也是很屌啊！我要出什么？我想一下，这个好，这个有对那个加成。 然后至少把这对送掉，感觉没什么用。然后冲一下纳垢灵的上限，这个给纳垢灵，好，那都是纳垢灵，好，没关系啊，用纳垢灵也好啊。 然后拿技能加成，你就点加纳垢灵就好了。切，反正其他单位应该用不太到。那我瘟疫要多出一点呢、欸。
让咱搞他们了，有没有捡补兵的？我看一下。哎呦，这个好。这个是什么意思？ 对，我现在看到那个四，哎，它是自己会长吗？四回合之后会自己长上去。看一下，哦，会自动成长。不是，我觉得它自动成长，我可以接受。可是它建筑太贵，太贵了，连孔略都比较有钱。 我没有想到我会说这种话，孔略都比较有钱，而且他补兵，因为我原本以为纳贡应该是补兵最快的啊。矮人补兵也慢，但是他有钱呢、啊。这个补兵慢又穷，这个倒是少见。 还想跑啊！这真是怪，这要手动打一下，这常常手动压战损。我也以为有，怎么会没有？就想不透，应该要有的啊。 而且我说真的，我目前玩下来最舒服的，没想到居然是食人魔。食人魔那个机制真的玩起来很爽，一言不合就插一个营地在他脸上，很爽欸。马上在你家里面爆一堆出来，老子直接在你脸上征兵，哦，很恐怖，吓都吓死我。 那够手动类就算，那够前期手动对象食人魔跟矮人，然后配上那够这三个，大概是全游戏前三硬的种族，三坨肉撞在一起，哎，打半天打不出一个破口，我真是，我忘记食人魔有没有法抗，但是矮人有，就会变成说啊干。 算了，哎，神魔没有法抗，那就算了。神魔杀伤高，矮人打不痛，可是法抗高，哦，就会变成一堆肉撞在一起，然后谁都占不到便宜，很痛苦啊。看他们高一点。 啊，多一，哦，我知足了。欸，他觉得我比较烂，来撞我，这也是好事啦。而且我不知道我要拿什么东西反大，欸，这是又是另外一个问题。我拿什么东西反大型单位呢？我还在想。 我、哦、靠！自爆！哎、欸，还没有爆，哎，还没爆就对了。
我点不到他，我点不到那个，我操！啊，我最不想用，忘记关。 他们士气没有崩哦，他们只是单纯不想打而已。<笑>他说：“干我不打了，受不了，我不打了，不打了，妈的，两三坨肉撞在一起，不玩了，不玩了。”然后就跑了。现在情况比较接近这样子。一耳舌头。 防备。一个单位被歼灭，我单位被歼灭，青蛙吗？还是？ 破甲靠谁？我不知道，我在。他有破甲了，现在看到了。<笑>他有破甲，可是他是全，他应该是里面护甲倒数第二低了吧？没有，护甲好，好高哦，40，出乎我意料。算高的。总不能扛线靠他，破甲也靠他。 还有破甲，然后他也有破甲，正下的哦，纳垢兽也有，这个50、15哦，就拿来打步兵实在一点。对，扛线靠纳垢灵，输出靠他们，破甲靠这三个，这个我不知道出来干嘛的。好了，那勉强输出靠他一下。 而且他这样子，因为全境战锤自动分很低，你不手动不行，你自动下去，你纳垢灵就爆了哦，被这狗东西气，被这狗种就气晕，真的是，受不了，<笑>哦。 我遇上歼骑三次，然后每次对他印象就是一开战就整个画面五彩缤纷，然后砰砰砰砰，我单位不见了，他的单位也不见了，大家都不见了，<笑>所以歼骑的印象就是这样。对，他打我很痛，我打他也很痛，然后大家一起不见，看谁部队多谁就赢了。<笑>我在想，我现在觉得五姐要在什么，我还没打到那个。我连破局都，我连破局的未来都看不到。<笑>嗯。
要点一下这个纳垢灵在哪里？只是加移动速度。哎呦，哎呦，哎呦，6%物抗哦，好像还可以哦。Such power！ 就靠那个6%物抗了。怒妖加五，我想一下，我点什么？算了，不要乱点，先这样子吧。出兵的话，我想要，我出什么？我怎么出？我觉得。有港口的地方可以升级，其他就算了。真的假的？靠呗！所以这个也没有用啊。所以这个毛皮也没必用。还有什么？我记得毒龙城那边有钻石呢，钻石也没用，怎么都没用。哇操！Marauders all. That's okay. 等一下。I will not shame my clan. Oh. 完了。啊，主龙城在这里。哦，我的老天爷！这个是什么？这不是主龙城，这啥小？另外一个哦，好。这比比恶魔还恐怖的东西来了。哦，放弃了，我不盖了，不盖了，撤回内陆。如果是特产啊，可以减有加 buff 那样的话，我可以接受。我现在如果他是直接砍掉，就是不给你盖的话，我会觉得干。但是没关系，我先去研究一下。我要先逃离那堆恶魔。这个，我还两队耶。比恶魔还更令人闻风丧胆。Your war efforts would be strengthened by the raising of a new army. Appoint another. 他那也觉得我可以出第二队，哪来的自信？我们这队搞若打不赢，自动调怎么是碾压呢？谁给他的自信？而且他上岸的话，应该是。他现在两条路走，一条是上岸这里，不然就直接打爆石缸。不过我猜他会先围，所以过来绝对没错。哎呦，哎呦，哦呦，这个很好哎、欸，这个好像也不错。这个，哎呦，那应该是。先点这个，然后这两个选一个点。啊，文艺还在哦。
还在叫暂停了。哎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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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不是说自动调我赢吗？现在怎样？这搞还不错哎，完美体力。The winds of magic are weak and fickle. 哎呦！靠腰的。看一下能跑到哪里。I will not shame my clan. Specimens. The plague. 我想想，我顾过，我想想，哦，没有，没有地方顾，只能顾这个。没得选了。Join the grandest experiment. Thrill.袭击驻军练个等，我不觉得还有他近战近战法师，哦，真会被他气死。我不想出这个哦，还不出这个没破甲，哦，头痛。先让他中一下瘟疫，那我们趁现在赶快跑。哦。什么东西都贵，拜托，没有不贵的东西。哎，干那个，哎，靠背哦，对哦，干，用钻洞去免疫伏击啦！操你妈的，怎么那么聪明啊？太跳了吧，这个。要维持飞到137啊，领导力30哦，哦，看到30这个数字，我也是晕了。这个还不错，点点这个，不要再叫我升级，我没有钱。二波级啊，谢谢。哇哦，这个是怎样？哎，我第一次看到这个。哦，马上出奇兵在这一见。哎呦，哎，这个是四神都有吗？还是只有？应该是四神都有吧。哎，这个蛮有趣的哦，这样就有意思哦。不要不要，我看一下，当然是这个、啊。靠北，我这样弄弄，我要没钱嘞。哎、欸，安的北塞，不行，我被他记，我被记害死。看能不能把他骗来攻城。这个英雄哦，就让他入队了。他在外面吃一次要400块，我养不起他。哦，我不能接受他这样一直吃，我被他搞死。我的经济已经很穷，我已经很穷了。哦，满了哦，靠北是满的。哎、欸，等一下，我把它遣散掉啊，它会回到那个吗？上次有回去还是没回去？但是有。敢看他这个阵容，我就不想打，不是很想打，伏击他。
跟这个瘟疫势力。 哎，我的瘟疫也不见了，赶快再点一个新的。水痘。哎呦，这个不行，我现在这个也少。 45%几率而已，好低哦！哎，靠呗！被他跑掉，呵呵他跑去打我的城，那我在里面还不会出来，把他骗进去打算了，至少还会中瘟疫。 再想一下，我就守最里面这个点吧，然后两个箭塔去敲它，这边可以盖双箭塔。这个没有，这个一定要输了。我想尽量看他们射掉它什么东西，那可以射掉它什么？感觉射掉什么还是一样难打。嗯。 我也不能站太密集啊！他怎么是阴影法？没有，他那个就是故意要让你盖东西啊！你要盖东西才能加上线，他故意的啦。 哦，这个应该是这样守才对。哎，不对哦，派对纳垢领去推线就好。然后这里稍微点一下下。电脑多少？我记得电脑不是也1000？还是我还是？虽然电脑有作弊，很正常了。 靠这两个箭塔，我跟你讲，妥妥的。干，不要再射了！啊，不要，真的不要攻城，自动的损伤可能比较小一点。 除非是这种这张地图，我觉得可以考虑一下。你就直接堆后面，然后粘过来，换其他我都觉得不要攻会比较好。攻太浪费时间了，靠近拿去守了。而且纳垢灵数量怎么拿那么少？那纳垢灵至少给个120只吧，怎么只有60？ 哎，靠那两对箭塔去射了，就这样。 我想说，恶魔不是应该人数多一点吗？怎么人数越来越少？欸、
我觉得这也可以白嫖他们，靠建塔白嫖他们很多单位。其他啊，两边就真是放给他烂了。先后退掉了，不要再给他射了。你看，哇操！这血剩多少？我看一下，这血已经1000。我们把那只换掉。啊，太慢改了。那就不要改。那换一队是一队。哎，骗到投石机，要不然他移速太慢，哎，打不到他。骗掉他一队，不错不错。哦，看他们再抓掉他一个投石机。啊，这个是什么？冲锋，速度减50%哦。不是哦，我点他。嗯，我觉得胜算的话，我觉得没有啦，他们射太痛了。如果他们只有全部近战的话，我觉得可以，因为这张图的地形说真的还不错，全近战的话啦。但是他们远程蛮痛的，就这几队都不在的话，我反而觉得可以打。现在就是尽量抓他一队是一队。哎、欸、屁啊！为什么？哦，吓我一跳，我还是这个点掉了。那还好。现在抓掉他一队是一队，我要把他看能不能把他那个，过来，投石机抓掉。快快快快快，冲冲冲！啊，这个打蛮痛的啦，这250的打蛮痛的，真的魔法伤害。哎、欸，他有破，哎、欸，他一接就破甲、喔，这么爽、啊。那、啊、接下来就是苟住就好了。但巴上魔法伤害好像没什么用，他们都有魔抗。哎，能拼一队是一队。我就在前线给他射就好了。我们这边还要绕过来。他将领不知道是不是死了还是怎样。这可惜，这个破甲够高，不然还有对步兵加成。嗯，我现在不能换，现在换的话，那个他升级要时间，不如就让他用这个射，因为我怕换了之后会，我有之前有几局就这样子，就换了之后，然后反而他箭塔没有输出，那这个打蛮痛的，但我也想换了。只是现在他们刚好都在射程里面，就这样放着吧。哎呦，这里咬得很开心哦。好，好，就听你的，直接4级炸炸掉他。
欸，大哥，妈的漏放人啊！我操！啊拼！安安！欸，大哥，大哥，你这是在哭吗？快快快快快！可以啊，欸，可以欸，有盯住，有盯住。那就是跟他互扛，看谁比较low。啊，还有远啊，靠北还有一对远程吗？没有，我有按过指定目标，可是他好像感觉他是乱射，就我用了指定目标之后，他还是自己乱射。哎呀，这个有，还是我都射太近的。哎呦，这里有赢哎。哎，你怎么跑？你不能跑哎。靠北！哎，靠北！他怎么跑到家里面去了？干他！原来他是一直都在这里哦。我说跑去哪里？原来他一直从头到尾都在家里面。射得到吗？这个弩炮。啊！请问他们要跑去哪里？几队在那边等逃兵跑过来之后，把他干掉算了。不是他们怎么会？哇干！然后，为什么这队不动？他是被卡住了吗？三小跑到我家里面排排站，游戏越来越魔幻了。来啦，先射这一队。他优先抢点，他也不管前面，直接黏上来。我操！他们现在开始打我的塔了，不行！我300。哎，又打死一队，打死很多队。哎，靠！别他跑去打他们，打一打自己崩掉，傻小。算了，啊，没关系，让他们站那里好了。啊，不能拖战啊！可惜，不然靠箭塔真的打蛮多的。他们再打掉一堆。把士气没了，可惜。
有没有机会再打掉一队？等一下他们站点上，把这队点掉。哎呦，有机会哦，15、14，可惜。哎，不要跑掉，操！回头射他一下。哎，666，水啊，真的6，这个箭塔6啊。啊，被射爆了。等一下，打掉很多队了。像 AI 箭塔那个 bug 是很鸡巴，你拆掉的话，它抛不用等这个时间，它直接盖好。先射这个矿工。哎，大哥射啊！我操！啊，射不到点上的。哎，我现在知道哎、嗯，他不在射程内，还是他有射我没看到。啊，你们站这里哦，啊，我们站这里，就这样。对，好，就这样，不要动。哎、欸，你们就不要动哦，啊，让我们箭塔射一射就好了。阿、啊、小，这样也可以赢哦，漂烂，枪图太 bug 了吧？没有，我想先射他小队。哎呀，那已经崩了。那至少先拉他战损，至少他如果他到时候判我输的话，我还可以把他弄掉。好，射灵柱射，现在可以射灵柱了。那三王应该，哎呀，这20，还有一个绕圈圈。哎、欸，赢了哎、欸！我、oh, fuck， 这样可以赢？屁呀、啊！我操！哎、欸，这张图太 bug 了，真的是双剑在零在主点前面双剑塔，有个机车哎、欸，这样也可以赢哦！电脑第一次觉得说干，怎么有个 bug？被人家拿走，太机车了吧！真是笑死哎、欸！哎、欸，上线，来玩，要坚持是不是？来，哎、欸，这队打206，我看不出来、欸。那你讲，我真的看不出来打206啊！在六在打在哪里？而且他打了这个砸了50，我也不知道砸到什么50，我有那么多部队给他砸吗？哎、欸，补兵可以拿钱，哦，154哦。我真要笑死了。那哪个凤海山？哦，凤海山的地形也太爽了吧！罗奇啦，干！哎，真的哎、欸，那我这里可以守一下，这个地形那么屌的话，真的可以守，可以把它盖起来。
你刚那样子都守得住了，就要打毒龙城。我怎么走嘞？我想一下。他刚那个 bug 真的是他害死他自己，我真的是没有想到他怎么会死在那里。我本想说能射几队是几队，没想到直接射赢啊，就把他射死了。然后下一手加，哎呦，那也可以拿，换一个特性，不错。起你妈！哎呦，这个地形不能打，这绝对不能。我这个打了会打到天昏地暗哦。啊，自动，好，变我的。干他三弟，我还啊，都好痛。The blessings of grandfather. Oh, that's tough. The wellspring of all growth. Increase his influence in the territories you control. To gain his fruits in abundance. More plague spreaders are useful.这可以加6%、欸，还不错。就靠那个，就靠那一招了。哦，这里我看一下哈，那种防御，干，好像都加驻军，好像都是这种。啊，我没钱，怎么加驻军？30。那不可以吸血一下吸？大哥，你上线的话，密一下我，我再邀你。哦，头越玩头越痛了，我那么痛啊 ！What the fuck？ 哦，上了是不是？啊，好，先玩到这里。啊，真的是，玩别的。